台风天气，午夜12点多的时候，我被手机急促的铃声惊醒。接通电话，我女朋友柳如烟的男助理声音哽咽传了过来：“博大哥，如烟姐出车祸了，我们叫不到车。”呜！我吓得一个机灵，不及多想，匆忙开车过去。一路上电闪雷鸣，伴随狂风暴雨。可是我赶到出事地点，却是不见其人。随后我又收到男助理伊藤诚给我发来的定位。酒吧内，众人见我进来，哄堂大笑。伊藤诚跳到我面前，笑着挑眉道：“博大哥，你可真好骗，我们玩游戏呢，和你开个玩笑，你不介意吧？”后来柳如烟当真车祸残疾，有人给我打电话，我笑笑说道：“又玩真心话大冒险啊，你们玩吧。”7月底，台风天气，天气预报一而再再而三地提醒民众尽量减少外出，注意安全。晚上11点多的时候，我女朋友柳如烟还没有回来，给她发了一条信息，一直没有回复我。我也习以为常了。柳如烟追了我2年，相恋5年，前前后后7年，从开始的热恋，每天的早安晚安，生活中点点滴滴的分享，到现在逐渐冷漠，以至于嫌弃我管得太多太宽，冷言恶语相待，爱情渐渐的失态。持续10多个小时的暴雨，窗户的防水有些撑不住，开始渗水进来，就像我如今的爱情，在湿漉漉的雨水浸泡中，一点一点的发霉变色。我拿着旧毛巾挡了一下紫窗户边的雨水。这天气，柳如烟大概是不会回来了。睡吧，明天还有2台手术，我对自己说。靠在床上迷迷糊糊，似睡未睡之间，手机突然急促的响起了。我是一个医生，怕医院晚上有突发事件，一般来说我的手机都不会关机，毕竟人命大于天。我匆忙接通电话：“博大哥，如烟姐出车祸了，外面雨大，我们叫不到车，你快过来。”没有容我多问一个字，电话挂断了。紧跟着就是定位发了过来。我吓得一个机灵，匆忙从床上爬起来，换了衣服，顺手从客厅拎过家里备用的医药箱，二话不说，急急忙忙出门。汽车冲出地下车库的时候，暴雨扑面而来，狂风呼啸，如同猛兽怒吼。天空中一道闪电划破天幕，划破黑暗，以短暂的光明照耀大地。紧跟着就是震耳欲聋的雷鸣，咆哮在天地之间。刮雨器用最快的速度，拼命的想要刮开那一层层的雨幕，可我的视线始终都是模糊的。曾经喧嚣的马路上一个人都没有，偶有被狂风肆虐吹倒的树七零八落。我闯了2个红灯，终于抵达定位上的地址，可路边没有人。我给伊藤诚打电话：“伊藤诚，我到了，你们在哪里？”受伤之人不能随便挪动，这是急救常识。电话那头，伊藤诚没有说话，直接就挂断了我的电话。紧跟着再次给我发了一个地址，所不同的是，这次是我女朋友柳如烟给我发来的。能够发定位，想来没事。我心略略定了定，看了看距离，不远，500米的模样。我开车慢慢的过去，那是一家酒吧，柳如烟喜欢带着她一干狐朋狗友来这边喝酒，说是环境很好，氛围也很好。我想大概是出了事，他们再一次回到酒吧避雨，等待救援，合情合理。所以我也没有多想，打开车门的一瞬间，暴雨冲刷下来，我瞬间全身湿透。酒吧门口昏黄色的暖光在夜雨中摇曳，青砖木门透着一股暧昧的温度。我走了进去，包厢内我透过雕花的屏风，看到在一干狐朋狗友的起哄中，柳如烟正与伊藤诚在喝交杯酒。伊藤诚身上穿着一件骚包的丝质衬衫，领口开得极低，理应车祸的女人毫发无损，一身干练的女士西装套裙，优雅而美丽。只有门外的我全身湿透，狼狈不堪。房间内众人都在拍手叫道：“亲一个，亲一个！”柳如烟的手抚摸着伊藤诚的脑袋，两人一点点地凑近凑近。不知道是谁发现站在门口的我，惊呼出声：“姐夫，你还真来了！”紧跟着众人都是大笑不已。我就说啊，姐夫那么爱如烟姐，听说如烟姐车祸，能不敢来吗？哎，又让如烟姐赢了，声声入耳，声声刺心。原来他们只是拿着我打赌，我所有的担心担忧落在他们眼中分外好笑。搂在一起的两人慢悠悠地分开，伊藤诚的脸上有着一片酒后的潮红，像是被滋润过，又像多喝了酒。我走了进去，关上门，反锁。我的这个小动作似乎没有人注意。柳如烟看到我，淡淡的招呼道：“博达，坐坐，等下我们就结束了，一起回去。”恩赐的口吻。旁边伊藤诚笑着蹦跶到我面前，说道：“博大哥，刚才我就是和你开了一个玩笑，没法子，玩游戏输掉了，你不会怪我的，对吧？”
他眨巴眨巴大眼睛，冲着我挑了挑眉，扮作一副桀骜不驯的模样。可我的目光却是落在他的喉结上，毫无预兆，我一把抓过他，伸手对着他嘴里扣了下去。作为一个医生，我手法纯熟之极，指甲在他嘴里的嫩肉带过，下一秒，他没法子遏制的低头就呕吐起来。他本就喝多了酒，哪里还经得起我这种专业的催吐手法？呕吐物在酒吧狭隘的包厢内四散飞溅，众人忙不迭的躲闪。在柳如烟回过神来的瞬间，住手！季伯达，你疯了！柳如烟大怒，冲着我吼道。我依然没有说话，下一秒，我直奔柳如烟而去。柳如烟吓得后退一步，众人劝着我：“姐夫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就是玩游戏，伊藤诚输了，开个玩笑，你别生气。”那边，伊藤诚终于止住了呕吐，舌头肿胀，含糊不清的叫道：“我不活了，博大哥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”我手里抓着一只玻璃烟灰缸，问道：“所以我是笑话吗？”那边，柳如烟冲着我怒吼道：“季伯达，你欺负阿成干什么？”烟灰缸带着一抹呼啸，贴着他脑袋飞了过去。最后一个字，淹没在烟灰缸砸在墙壁，一地碎玻璃的喧嚣中。柳如烟缩在墙角，眼神中带着一抹恐惧，色厉内荏的冲着我吼道：“季伯达，你疯了？不就是一个玩笑，你犯得着又砸又打吗？”他们的狐朋狗友也都七嘴八舌的劝着我：“姐夫，真的就是喝酒玩游戏，如烟姐和伊藤诚没什么的，就是开个玩笑而已。”所以，他们认为我在意的是柳如烟与伊藤诚有没有做出轨的事情。我摸出了手术刀，拍在一边的桌子上。告诉我，谁出的主意？我问道。众人都不说话，但目光却都不由自主地落在伊藤诚身上。事实上，这个问题不用问的。但凡女人带着小白脸在外面吃喝玩乐，做一些没出息的事情，他们都会瞒着家里的男人。毕竟，他们也要颜面，他们也知道出轨、劈腿、渣，很是恶心，会被整个社会谴责。倘若不小心闹了出来，他们相互之间还会各自遮掩。就像现在，所有人都以为我是吃醋了，我是抓到了柳如烟和伊藤诚卿卿我我，所以我又砸又闹。他们根本不懂我为什么会愤怒。暴风雨的天气，车祸，那是人命关天。我是一个医生，我敬畏生命，我不顾自己的安危，驱车赶来。可对于他们来说，生与死之间竟然只是一个笑话。我仰头看着天花板，包厢内的音响已经关掉了，外面有暴雨敲击着地面的声音，延绵密集，宛如战鼓声声。有泪水从脸上滑落。伊藤诚肿着一张脸，怯怯地对我说道：“博大哥，真的对不起，我们就是开个玩笑，你别生气。”那边，柳如烟拿出了女强人的气概，喝道：“伊藤诚，和他道什么歉？玩笑都开不起吗？”我一把抓过伊藤诚的头发，拽着他拖到柳如烟面前，吼道：“柳如烟，你今天但凡敢和我提他的名字，你们全部都得死！”手术刀贴着伊藤诚的脖子，在场的众人都吓得傻了眼。刚才的一瞬间，我似乎冷静下来。毕竟，我已经打了伊藤诚。毕竟，我似乎已经相信这就是一个玩笑。你疯了！把刀放下！柳如烟怒吼道：“季伯达，我警告你！”我道：“把你的警告给老子收回去，否则我今天不在乎鱼死网破。还有你们这么多人，我一个够本。”我必须要说，柳如烟的狐朋狗友真的都是怂货。面对这种场合，其中一人竟然去匆忙开门，叫道：“姐夫，不关我的事情。”但就在他开门的瞬间，却是发现门被锁住了。人在紧张惧怕之下都是失智的，他浑然忘记门从里面保险，随手就能够打开。我抓着伊藤诚的头发，逼迫他抬起头来，手术刀贴着他的脸，问道：“伊藤先生，就是开玩笑？”他吓得嘴唇哆嗦，连连点头：“博大哥，就是玩笑，我们真的没什么。”我手中锋利的手术刀挑破他丝质衬衫的纽扣，几颗扣子坠落在地，紧跟着刺啦一声，衬衫被我撕开。伊藤诚捂着胸口惊叫出声。我用力地扯着他的头发，怒道：“伊藤先生，开个玩笑，好不好玩啊？”柳如烟见到他的男助理衣衫不整，暴露在他一干好姐妹的眼皮子底下，扬手对着我脸上狠狠地抽了过来。我没有躲闪，脸偏了一下子，半边脸上火烧火燎，嘴里带着一抹铁锈味。对，就是这样。如此，纵然有人报警，也是互殴而已。男人看到自己出轨的女朋友和情夫，哪有不互殴的？季伯达，你到底要闹到什么时候？跟你好声好气的解释，你听不懂人话吗？不过就是一个玩笑。这个时候，门被打开了，柳如烟的狐朋狗友唯恐被牵连，纷纷夺门而跑。
但门口酒吧的工作人员还有其他客人却是一个个伸着脑袋，想要一探究竟。玩笑，玩笑，你们脱光了开玩笑吗？我站在包厢门口，指着里面，对着围观的人群大声控诉。大家评评理，这小白脸衣衫不整的躺我女人怀里，和我说只是开个玩笑。说话之间，我死命地抓过伊藤诚，拽着他的头发把他扯出来。他拿着破烂的衬衫，拼命地想要遮掩。藏什么藏？我怒道：你敢把你和我女人的床照发给我？现在怕被人看？我扑在柳如烟身上，抓着她耳朵不松手。来啊，告诉大家！柳如烟用尽全身的力气把我摔在地上，摸着脸上的伤口，怒吼道：季伯达，你闹够了吗？我全身都是伤，从地上爬起来的瞬间，疯狂地砸着酒吧内的一切东西，电视机、音响、啤酒等，玻璃碎屑四处飞溅。我像极了一个捉奸的丈夫，没有理智，只有愤怒。门口众人窃窃私语：哎呀，现在的人玩得真嗨，一个男的5个女人，那男人赤身裸体的，这不让人家老公找上门了，这不得闹啊！都这样了，还说什么玩游戏？开玩笑，把人都当傻子了。这场闹剧在酒吧工作人员的干涉下，我满身血污的冲进了雨幕中。出门的瞬间，我特意掉头看了一眼酒吧门口的摄像头。既然这么喜欢开玩笑，那我就让这个玩笑更热闹点。雨似乎小了一点，景一阵慢一阵地下着，台风只剩下一点尾巴，但依然肆虐苍茫大地。我开车去了我就职的医院，值班的医生看到我一身狼狈，满身的血污，都吓坏了。我脚上有2处地方还砸着玻璃碎片，血肉模糊。季医生，你这是做什么了？值班医生问我。赶场子打架，我叹气道：眼瞎，自家女人不争气，和其他男人睡了，一怒之下就没忍住。值班医生劝着我：季医生，女人不好，分了就是了，你何必呢？我也认可，女人不好，分了就是。可是小三蹬鼻子上脸，捂到我面前不算，还拿着我当笑话，我绝对不能忍，也绝对不会善罢甘休。我把明天的2台手术交付给别人，我这种状态不太合适做手术，这是关乎到别人生与死的事情，绝对不能掉以轻心。幸好都是小手术，否则临时换主刀医生真的很麻烦。救死扶伤，那是医生的本职工作。我在值班室睡到早上10点多，夏主任打电话给我，让我去他办公室一趟。我过去之后，他直接就把一张投诉放在我面前。我扫了一眼，忍不住冷笑，果然就是那个没出息的女人做的事情。因为我的有些事情只有他知道，能够精准地抓住漏洞投诉我的人，绝对是我身边亲近的人。我笑道：主任，我下午给你打个辞职报告。被人投诉，我总需要表态一下。我外公有一家中医私人小诊所，我回家继承家业去。我直接说道：认错检讨那是不可能的事情。夏主任给我倒了一杯水，叹道：博达，我这边是私人医院，不是人民医院，所以投诉并不重要。我摇头，看看吧，年纪轻轻的主任也是保温杯里抛枸杞，说话官腔一套一套的。喵的，不让我辞职，难道还准备开了我？我开始准备卷袖子干架。喂，博达，你准备做什么？这是医院，不能干架。我就是想要问问你，你愿意去南国吗？我们在那边的分院缺主刀医生啊。我揉揉太阳穴，突突的跳着，问道：所以你不是准备开了我？夏主任笑着说道：季伯达，你要知道，杰出的主刀医生在什么地方都是稀缺资源。我的意思是让你先休假，准备，把你家那不省事的女人处理好。这世上果然就没有什么秘密，我昨晚干架那点事情，大概整个医院都知道了。好，我笑着站起来就走。就在医院门口，我开始打电话。柳如烟和伊藤诚不会以为这个事情就这么结束了。我败走异国他乡，他们开始卿卿我我过日子。天下哪里有这种好事？电话打过去，很快就接通了。徐三爷，是我，季伯达。我直接说道。哎呀，季神医。徐三爷笑得爽朗，说道：什么时候有空来我这边喝杯茶？徐三爷是我曾经的一个病人，这年头不管你是做什么的，总免不了生老病死，免不了要和医生打交道。徐三爷在到上路子野，人脉广，但挡不住突发性心肌梗死。晚上被送过来的时候，人已经快要不成了。那天是我值班，通过医院众人的齐心协力，徐三爷算是捡了一条命。事后他对我感恩戴德，称我活菩萨。出院的时候拍着胸脯对我说，但凡有什么麻烦事，让我直接找他。三爷，你家那催收的人弄3、5个给我。我笑道。徐三爷问我想要做什么，
我也不在意，直接说道：“我女人被人睡了，借几个兄弟，顺便三爷帮我查点事情。”徐三爷爽快地答应了。我开车直接回去。雨过天晴，7月底的天气，哪怕台风刚刚过去，依然炙热难当。路面的落叶已经被清扫干净，似乎所有的风暴突然就销声匿迹，掩映在蓝天白云中。马路上人来人往，热热闹闹。我到家的时候，开门，柳如烟靠在客厅的沙发上，手里拿着遥控器，似乎是在看电视。我没有理会她，直接走进卧室，开始收拾行李，打电话叫搬家公司。季伯达，你几个意思？柳如烟跟着我来到卧房，看着我忙忙碌碌收拾行李，问道。我听着她兴师问罪的语气，头都没有抬，低头继续收拾东西。她放缓了语气，低声说道：“季伯达，别闹了，我们年底就要结婚了，你给伊藤诚道个歉，送他一块手表什么的，这事情就算了。哦，就你上次从南国带回来那块百达翡丽吧，这算盘珠子都崩我脸上了。那块百达翡丽的手表是我一个顾客送我的。我就职的这家医院是一家私人医院，往来皆是富贵人。当一个人奄奄一息地躺在病床上的时候，是最无奈、最窝囊、最恐惧的时候。对生的渴望，对死的畏惧，医生在他们眼中那就是生命的希望。所以我的那个病人在痊愈之后，特意送了我一块价值不菲的百达翡丽限量手表。你收拾行李做什么？又要出差？柳如烟继续问道。搬出去。我抬头，把衣柜中我的衣服一件一件的拿出来。柳如烟，你我之间只能我甩掉你，你没有资格和我说分手。昨天这个事情不是你说结束就结束的，而是在于我。让我给一个小三道歉，还要我送他百达翡丽的手表。你在做什么青丘大头梦？我的语气很平静，似乎不带一丝的情绪。柳如烟勃然大怒，呵斥道：“季伯达，你真的没完没了了？跟你解释过很多遍，就是开个玩笑而已，你为什么就听不进去？让你给他道个歉，委屈你了。”我抓过一边的玻璃花瓶，摔在地上，花瓶四分五裂，碎成一片一片的，就宛如我们这7年的感情。你疯了吗？柳如烟躲在门后面，冲着我怒吼道。我捡了一片玻璃碎片，走到柳如烟面前，就这么俯视着她。柳如烟，但凡让我再从你嘴里听到开玩笑3个字，今天我弄死你！我冷冷地说道。你们一群狐朋狗友聚集在一起，怎么玩那是你们自己的事情，但是你们凭什么拿我开玩笑？我就是个笑话！我反问道。柳如烟脸色难看至极。搬家师傅已经到了，给我电话，我让他们直接上来。很快，搬家师傅过来，麻溜的把我的东西全部装车，问我可还有什么落下的。季伯达，我给你脸了，你到底要做什么？柳如烟怒吼道。你把我当笑话，我不痛快，谁也别想痛快。说着，我掉头就走。我在附近有一套小房子，80多平，不大，那是我家里给我全款买的。我母亲说，男人需要有自己的房子，自己的独立空间。我原本不以为然，现在却是发现我母亲是明智的。第二天是周日，我带着4个花臂壮汉直奔伊藤家。哐哐哐！我一边砸门，一边拿着大喇叭吼道：“伊藤诚，给我出来！怎么睡了老子的女人，还把老子当笑话，不给老子一个交代？”终于门开了，伊藤诚的母亲气势汹汹地冲着我们怒吼道：“你们是做什么的？我告诉你们，我儿子可是正经人。”我拿出一张照片，对到他母亲面前，问道：“是不是你儿子？让他出来给我一个交代！”我拿着大喇叭吼得声震4野，隔壁左邻右舍纷纷开门看热闹。我直接说道：“各位大爷大妈给评评理，伊藤家的小白脸睡了我女人不算，还把我当笑话。昨天晚上狂风暴雨，他骗我说我女人出车祸了，叫不到车，我冒着暴雨驱车赶过去，他和我说开个玩笑，这玩笑好笑不？”众人闻言都是指指点点。要我说，这伊藤家小子小时候看着还好，长大了一天天地打扮的和妖精一样。前几天我看到他那衬衫扣子开得快到肚脐眼了。对了，昨天晚上在某个酒吧，听说他一个男的和5个女人，后来光着屁股跑出来。真的假的？给我看看，我有视频呢。伊藤诚的母亲脸色铁青，冲着屋子里面怒吼道：“伊藤诚，你给我滚出来，给我说清楚，到底怎么回事？”伊藤诚穿着一身睡衣，乱着头发从里面走了出来。他母亲一把拽过他头发，问道：“说，你到底在外面做了什么？昨天这模样回来，我问你，你说暴风雨天不小心摔了，这明明就是人打的。”伊藤诚痛地叫道：“妈，没有，我没有。”说着，他又对我说道：“博大哥，你真的误会了，我和刘总没什么的，
我们就是喝了酒，开个玩笑。我真的烦死了这个玩笑。我拿着大喇叭吼道：你光着屁股和我女人喝交杯酒也就算了，我眼不见心不烦，老子装不知道。可你骗我说他出了车祸，非要让我看着你们亲热。大家倒是评评理，有这种玩笑吗？众人闻言都忍不住骂道：现在的小三这么嚣张了。伊藤家老娘天天说嘴，没想到生了一个不要脸的儿子。知三做三也就算了，还拿着人家正牌当笑话，打死他都是活该。伊藤诚的母亲哭天喊地的骂着，他父亲拦着闹着，咒骂着。伊藤诚的哥哥做事要打人，结果被一个练过的花臂大哥一个擒拿就拿住了，惨叫声在房里回荡。等着闹得差不多，我摸出现金支票，问道：伊藤诚，你们家不报警吗？看看警察判赔多少。警察没有来，但是柳如烟来了。伊藤诚半边脸肿胀，眼眶泛红，一头扑进他怀里。我淡定地看着，可是下一秒，柳如烟一把推开伊藤诚，怒斥道：伊藤诚，你只是我的助理，请慎重。伊藤诚愣了一下子，随即他喊叫道：柳如烟，你什么意思？柳如烟冷着一张脸，什么意思？昨天晚上我和几个朋友约了喝酒，你哭着闹着要去，喝高了你就把衣服脱光，瞒着我给我男朋友打电话，说我出了车祸，腿被撞断了，让我男朋友冒着暴风雨急匆匆的赶来，闹出这种误会。伊藤诚睁大眼睛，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我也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一天时间而已，柳如烟突然就反水了。昨天他还和我说，让我送一块百达翡丽的手表给伊藤诚，给他道歉。今天他当众否认和伊藤诚的关系。想想也对，柳家可是真正的世家豪门，而他柳如烟不过是一介私生子而已。模样长得美，名牌大学毕业，有些能耐，在他那个亲爹的安排下管着一家公司，但这不意味着他就能够惹是生非。闹出不利于公司的绯闻是小事，导致公司股票下滑那是大事。我想前天晚上酒吧的事情，他搂着光屁股的伊藤诚离开，应该是被很多人拍到了。照片视频被送到柳家高层面前，柳如烟绝对挨批。他那嫡姐柳如霜老早就看他不顺眼了，就差没有借口收拾他。柳如烟说着走到我面前，伸手拉我的手，说道：博达，你别生气，我真的不知道他瞒着我给你电话，导致你冒雨赶过来。伊藤诚在愣了一下子之后，冲到柳如烟面前，怒斥道：柳如烟，你什么意思？对，我提议的，但是你和他们打赌的事情，你为什么不说？你说季伯达爱你爱得要死，就算知道你骗了他，他也不会生气。结果你害得我被那个老男人欺负，你现在把责任往我身上推。柳如烟，你还是女人吗？我从花臂大哥手中拿过塑胶棍子，砸在已经倒掉的椅子上，骂道：姓伊的，你骂谁？许是被我打怕了，伊藤诚瑟缩了一下子。谁他妈是老男人了？我愤然骂道：柳如烟，你也离我远点，我嫌弃你脏。说着我带着人拿着我的大喇叭掉头就走。走到外面，一个花臂大哥问我：哥，伊藤家为什么不报警啊？我笑得有些讽刺，因为伊藤诚以为这是霸道女总裁爱上我的戏码。哦，他以为那个不懂事的女人爱他。花臂大哥恍然大悟，说道：那就这样，哥，你这还有什么吩咐？我摇摇头，伊藤家的战斗力太弱了，白瞎了4个花臂大哥的战斗力。接下来的时间我回去了一趟，告诉父母亲谈了7年的女朋友分了。本来我们已经准备结婚了，婚礼定在了年底，我连西装礼服都订好了，我父母亲连着给未来儿媳的金首饰都准备好了。如今我父母亲得知柳如烟竟然是这么一个货色，都是勃然大怒。听说我因为工作调动要去南国，我母亲又伤心的抹眼泪。我安慰她，现在交通便利，飞机也就5个多小时而已。在家里住了1个多星期，我收拾了一下，准备动身出国。柳如烟约我见面，我知道徐三爷那边的狗仔跟我说，柳如烟把伊藤诚给开了。伊藤诚是实习生，大学还没毕业，跑来公司实习，实习期6个月，还差2天就满了。结果柳如烟把他开了，导致的结果就是他没有能够拿到大学毕业证。伊藤诚跑去柳如烟那边大闹了一场，第2天还准备去，奈何保安就没有能够让他进去。那天在酒吧的照片和视频还是流了出去，公司人手1份。所有人都嘲笑他山鸡妄图变凤凰，脱光了衣服都没有能够上位。柳如烟说是他自己多喝了酒非要脱，他们拦都拦不住，这才导致我误会，弄得和他闹分手。反正一句话，他把自己摘得干干净净，
顺便也把我卷袖子拍刀打人干架的事情摘得干干净净。他在公司说，你们都知道我有多爱博达。当年在学校，我第一次见到他就是一眼万年，我追了他整整2年，他才同意与我交往。谈了5年，准备结婚了，现在让一个煞笔男人给我搞砸了。他还说那天也就是我几个朋友约着喝酒聚聚，伊藤诚这煞笔男人非要跟着去。我想，小伙子就带他过去玩玩吧。我哪里知道，他跑去厕所给博达打电话，诅咒我车祸。博达是爱我的，冒着暴风雨跑去找我。他说就是开玩笑，他还自己把衣服脱光，非要往我身上凑。女人的嘴，骗人的鬼。我若是不知道实情，我都信了。就这样，伊藤诚拿不到毕业证不算，被众人唾骂。他父母、他哥哥、他们小区所有人都对他指指点点，还有一些开放的女人趁机占他便宜，问他多少钱一晚。我与柳如烟约在一家咖啡馆见面。博达，真的要走吗？他装作款款深情的模样。博达，我和他真的没什么，就是误会。我发誓，以后我绝对好好爱你。我已经把所有的男助理都换掉了。我摇摇头说道，柳如烟，你那套说辞也就是自欺欺人。你公司上上下下谁不知道你和伊藤诚那些事情？人家碍于你是老板，不敢当面嘲笑你而已。再说我亲眼所见，难道有假？脏了的东西我不会再要。说着，我把咖啡喝完，叫了服务员过来结算了我那杯咖啡钱。等着我走到咖啡馆门口的时候，柳如烟急急说道，博达，等我忙完这段时间我就来南国找你。我头也不回地走了出去。2个月之后，好友八荒给我电话，博达，你还在南国？出大事了。我诧异地问道，出什么大事了？天塌了。电话那头传来八荒的声音，那个柳如烟被人开车撞飞出去，一条腿粉碎性骨折，胸口肋骨断了半扇，头好像也不太好，反正破了老大一个洞，骨头有没有撞碎不知道。我皱眉，听他说了这么多，我就知道人还没死，人现在还躺在 ICU。 八荒继续说道，生死未卜。来，博达，你猜猜是意外还是有人故意的？他乐呵呵地笑着问我。若是意外，你一准就和我说了，肯定是有人故意的。我笑问道，伊藤诚？八荒说道，对，你果然一猜就猜着了。这男人可真狠，蹲点了他1个多月，算好了时间，直接开车就撞过去。但是终究胆子小，第一次撞过去之后把人撞飞了，他想要开车碾压上去，车子不小心撞旁边树上卡住。要是换一个技术好一点的人，柳如烟连着全尸都落不下。我是在柳如烟出事1个多月之后，伊藤诚因故意伤人案被判了无期徒刑之后，这才回国处理一点事情。我特意去监狱看望伊藤诚，再次相见，他眸子呆滞，神情憔悴。我拿起话筒，他突然就冲着我吼道，为什么？季伯达，为什么会这样？明明开始的时候一切都好好的，他那么爱我，关心我，体恤我，哪怕是公司酒会，他都会特意点我喜欢吃的小点心，他会开车送我回家，送我昂贵的手表、袖扣、名牌服饰。都怪你这个老男人，霸占着他不放，他明明都不爱你，你就不能有一点自知之明，主动滚远点？我看着他从手机里面调出来一张照片，送到他面前，说道，这是半年前我去南国给一个病人做手术，就在距离我准备动手术的前10分钟，你把你与他的床照发给了我，你希望我心神不宁，手术失败，对吧？伊藤诚咬牙切齿地骂道，对，我就希望你有一点自知之明，早点离开他。我也不生气，慢慢地说道，小三想要上位，使一点手段，很正常。可是这个病人何辜之有？伊藤诚，你这行为事实上就是蓄意谋杀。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我思量过，我就这么和柳如烟分手，太便宜你们这对狗男女了，我一定要弄死你们。一辈子很长，伊藤诚，你就在监狱中聊度余生吧。说着，我放下话筒。伊藤诚声嘶力竭地叫着，怒骂我，季伯达，他明明那么爱我，为什么突然就翻脸不认人？我好不容易读了大学，好不容易去了大厂实习，可在一夜之间什么都没有了。不过就是一个玩笑，你们为什么非要咄咄逼人？要不是你们逼我，我又怎么会开车撞他？监狱的狱警过来，强行把他拖了下去。我也去了医院看望柳如烟。现代医术发达，他捡了一条命，但是却是落得一个终生瘫痪。见到我，他扯动了一下紫嘴角，似乎想要笑，奈何眼泪却是落了下来。我拉了一张椅子，
在他旁边坐下来，问道：“柳如烟，你还记得当初你追我的时候发过的毒誓吗？”他看着我，张大嘴巴，终究一个字都没有说得出来。我笑笑说道：“柳如烟，你说，若是你此生负了季伯达，让你死无全尸，现在倒好，你果然应验了，不管你什么时候死，你都死无全尸了。”柳如烟闭上眼睛，良久，这才说道：“所以，你是来看我笑话的？”我摇摇头，说道：“作为一个医生，我一向都尊重生命。那天晚上，台风肆虐，暴雨倾盆，气象台都说让大家不要出门。你与伊藤诚玩游戏，给我打电话，说你车祸。我内心极端不想出门，但是救死扶伤，那是医生的本质。”说到这里，我嘲讽地笑着：“你觉得我是吃醋你和他在一起？真是荒唐！真正让我生气的是，他没有尊重我，也没有尊重你。如今他让这个玩笑成真，以讹成实，挺好。柳如烟，你现在就慢慢的体会车祸的后遗症吧，瘫痪的褥疮，断腿的创痛，以及花一点小钱就可以让你的护工羞辱你，殴打你，你终究沦为玩笑中的笑话。哦，对了，我听说你挪用公款的事情也被爆出来了。”柳如烟的眸子里面透露出深深的恐慌、恐惧。“伯达，你别走，别走，你救救我，你把我带走。他们会打死我的，求你别走。”我头也不回地走了出去，自作孽不可活，把别人当笑话，却不知道他自己才是那个最大的笑话。我再一次去南国的时候，在一家私人会馆见到了柳如烟同父异母的姐姐柳如霜，她递给我一杯酒，我笑笑伸手接了。“季先生，谢谢你切除毒瘤。”柳如霜笑得温柔。我微微摇头说道：“刘董，不是我切除了毒瘤，而是他病变之后自己坏死。人啊，把别人当玩笑的时候，他自己事实上就是那个笑话。”“季先生说的对，我当引以为戒。”柳如霜冲着我举杯：“季先生，这是南国这边私人医院的股份转让协议，你签个字，我让律师办理了。我想，这股份在你手里，比在我手里更有价值。”柳如霜说道。“我知道，这是柳如霜给我的报酬。毕竟柳如烟废掉了，他是最大的获利者。柳家再也没有人有能力跟他争家族继承权。医生的本质，救死扶伤。”我愉快地收下了这份礼物。南国的天四季如夏，凤凰花在枝头绽放，鲜艳如火。